地铁诬陷事件再次来袭，不过你绝对想不到的炸裂。看视频前，兄弟们记得道歉。本期故事来自某红薯一位博主的帖子，博主表示，当时坐地铁，我比小仙女后上的地铁，人太多，就挤在地铁门口面对面站着。博主手扶着侧面的把手，突然小仙女吼道：“把你的手拿开，别占我便宜！”这时博主才发现胳膊蹭到小仙女的胸部，于是把手抬高一点。小仙女又说博主挡住她的脸了，博主继续抬高胳膊，小仙女就用头顶博主的胳膊。好在地铁到站，有人下车，博主换了个地方，事情才得以解决。哦，对了，博主是女生，小仙女已经不满足地铁诬陷男生了，女生也不放过，真是个小可爱呢。不论男生还是女生，一律不放过，你就是有错。对此，5星评论专家麦克阿瑟表示，小仙女不是一种性别，而是一个群体，有些小仙女天生就比别的女性更女性呢。